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聪少读书日志。当下的经济环境处处透着让人不安的信号，金融市场像过山车般剧烈震荡，物价悄然攀升，家庭债务压力越来越大，就连曾被视为稳健的银行体系也暗藏风险。股神巴菲特的最新动作更是给所有人敲响了警钟。这位93岁的投资传奇不仅清仓了持有超10年的银行股，还手握创纪录的现金储备，他的一举一动都在释放明确信号。2026年，银行危机或许已近在眼前，手里还有现金的人，再不认清形势就晚了。当下的经济现状，从股市到民生，处处都是压力。金融市场，台股跌跌不休，财富大幅缩水。今年以来，台股的表现让无数股民心碎。4月，台股遭遇重挫，短短2个交易日指数暴跌2838点，股民平均亏损近50万台币，堪称财富大跳水。本以为市场能缓口气，8月又传来美国计划对台加征20%关税的消息，台股单日再跌300多点，曾经台股上万点不是梦的口号还在耳边，如今却要为守住9000点苦苦挣扎。房市，高房价与高库存并存，刚需者望而却步。2025年1月清华安富房价指数显示，台北市房价虽波动不大，但整体仍在上涨，环市涨幅4.34%，大同区更是高达7.73%。一套30平的老公寓，价格高到上班族不吃不喝30年都买不起。可即便如此，这些房子却长期无人问津，不少房源挂出半年都无人问津，成了有价无市的尴尬存在。物价，日常消费持续上涨，生活成本节节攀升，物价的上涨更是渗透到生活的方方面面。去年60元一份的排骨饭，今年涨到80元，老板直言不涨就只能关门。菜市场里，一把青菜40元，一斤排骨180元，普通民众的生活成本肉眼可见的增加。这些现象并非台湾独有，却真实反映出当下经济环境的严峻，而巴菲特早已敏锐捕捉到了市场中的异常气息。普通家庭的困境，收入追不上支出，债务越滚越多。新北35岁的工程师小林，月薪6万台币，在很多人看来已是不错的收入，但生活的压力却让他喘不过气。每月房贷占了收入的一半，孩子补习费每月1万多，剩下的钱扣掉日常开销所剩无几。前段时间他刷卡买了一台笔记本电脑，几天后却接到银行电话提醒缴清循环利息，这时他才发现自己不知不觉欠下了12万卡债。以前爸妈总让我存钱，现在别说存钱，我连月底能不能撑过去都难。小林的话道出了无数台湾家庭的真实处境。巴菲特的反常操作，清仓银行股，抱紧现金避险。巴菲特在投资界的每一步动作都备受关注，而他近期的操作堪称颠覆式。疯狂抛售银行股，套现超38亿美元，他将持有超10年的银行股全部清仓，就连摩根大通、高盛这类金融巨头的股票也未能幸免。根据美国 SEC 披露的资料，8月23到27日短短5天，2470万またびくにまた套现9.8亿美元。而从7月开始，他就开启了连续12个交易日的抛售模式，累计套现超38亿美元，抛售的美国银行股票达 1.2 亿股，就连他曾扬言要一辈子持有的惠普股票，如今也被减持到所剩无几。现金储备创纪录，增持短期美债。在抛售股票的同时，巴菲特却疯狂囤积现金，截至2025年第2季，伯克希尔的现金储备高达3441亿美元，创下公司成立以来的最高纪录，现金占净资产的比例飙升至 53%， 这一比例远超2008年金融海啸时的 18%， 换算成台币将近10兆，甚至超过台湾全年的政府总预算。与此同时，他还增持了年化报酬 5% 的短期美债，这种180度的转变，无疑是在明确释放避险信号。要知道，2008年金融海啸时，巴菲特反其道而行之，在市场恐慌时逆势抄底高盛，靠优先股每年拿 6% 的股息，还享有转换权利，最终获利数倍。如今他却选择退场观望，背后的原因正是他预判到了即将到来的银行危机。台湾经济的多重风险，债务、就业、外部冲击层层叠加。家庭与就业，债务高企，收入跑不赢支出。2025年6月，台湾家庭债务比率飙升至 90%， 几乎所有家庭都背负着沉重债务，信用卡循环利息长期居高不下，加上手续费、违约金，实际利率轻松超过 20%， 堪比高利贷。一旦危机爆发，这些月光族将首当其冲。就业市场同样惨淡，2025年6月失业率攀升至 6.2%， 创下近10年新高。25到34岁年轻人失业率更是高达 12.3%， 是整体失业率的2倍以上。与此同时，教育、医疗支出逐年增加，薪资却只增长了 1.2%， 收支落差正把中产家庭推向悬崖。银行体系，放款压力大，风险缓冲能力下降，银行本是经济的压舱石，如今却暗藏风险。台湾银行拼命推广2胎房贷，看似帮民众用房子换现金，实则反映出放款压力已到极限。2025年1月，台湾38家本国银行未偿还贷款总额达3890亿台币。
不良贷款金额从1月的614亿攀升至685亿，虽然不良贷款率仍为 0.16%， 但上升趋势明显。更关键的是，银行贷账覆盖率从 896.2% 降至 845.58%， 风险缓冲能力持续削弱。3. 外部冲击，美国加征关税，出口与产业受重创，美国计划对台加征 20% 关税，给台湾经济带来致命一击。台积电预估，若关税持续，2026年台湾对美出口将下滑 18%，GDP 增长率或被拉低 0.8个百分点。电子、机械、塑胶等传统出口产业首当其冲，企业每年将多增加240亿美元成本，连锁反应已经显现。戴尔、惠普等国际大厂要求台湾供应商2026年前将30%产能转移至东南亚，否则就取消订单。日月光、环球晶圆等台积电供应链企业也开始在越南、印度设厂。这些变化不仅关乎企业生死，更直接影响数十万台湾家庭的就业。4. 债务与物价，通胀高企，贫富差距拉大，全球债务问题加剧。美国政府债务规模已达 37.2 兆美元，是2024年 GDP 的 1.27 倍，仅2024财年债务利息就高达8810亿美元。台湾政府债务也超6兆台币，人均背负28万元，家庭债务占 GDP 比例更是高达90%，在亚洲仅次于韩国。物价方面，央行多次升息仍挡不住通胀，美国高通胀通过进口传导至台湾。主计总处预估，若 20% 关税成本全部转嫁消费者，2026年台湾 CPI 将上涨1个百分点，而2025年台湾平均薪资增幅仅 1.5%，CPI 涨幅却达 3.2%。民众实际购买力持续下降，贫富差距也在不断扩大。台湾最富的 10% 家庭，资产是后 50% 人口的100倍。2024年顶尖 1% 族群收入增长 78%， 底层 50% 仅增长 0.3%。年轻人面临低薪、加班、高房价的困境。25到34岁族群平均薪资仅35000台币，比10年前仅增长 8%， 但房价却涨了 65%， 越来越多人陷入低薪、无房、绝望的死循环。当下的台湾经济就像一座摇摇欲坠的危楼，房价高企，家庭负债沉重，银行缓冲能力下降，外部关税冲击叠加，只要稍有风吹草动，就可能引发连锁危机。这与2008年美国次贷危机前的场景有着惊人的相似。2026年无疑是台湾经济的关键转折点。4. 巴菲特抱现金的底层逻辑不是害怕风险，而是等待机会。很多人质疑巴菲特老了，尤其是在 AI 飞速发展的当下，他没有投资辉达等 AI 龙头股，看似错过风口。但事实上，巴菲特比谁都清楚，当前市场对 AI 的炒作已脱离实际价值。AI 概念股平均本益比高达85倍，远超历史平均的20倍。这种疯狂估值只在1929年大萧条、2000年网络泡沫前出现过。在他看来，这种脱离基本面的炒作就像在悬崖边跳舞，随时可能崩盘。巴菲特手握巨额现金，并非畏惧风险，而是在为危机后的投资机会做准备。他就像一位经验丰富的猎人，在暴风雨前潜伏，等待猎物出现的最佳时机。现金就是他最有力的武器。回顾2008年金融海啸，全球市场恐慌，优质企业股价被错杀，巴菲特凭借充足现金抄底高盛、通用电气，最终获利数十倍。而当时的台湾，房价下跌 15%到 20%， 股市暴跌 45%， 那些背负房贷、卡债的人被迫抛售资产偿债，而手握现金的人却低价买入房产、股票，在市场复苏后赚得盆满钵满。这就是现金的价值，在危机时，它能让人在别人绝望时抓住翻盘的机会。5. 普通民众的应对策略，守住现金，规避风险，理性投资。面对可能到来的银行危机，台湾民众必须提前做好准备，才能守住财富，甚至抓住机遇。1. 留足现金底线，做好现金梯队管理。现金就像生活的氧气，平常不起眼，危机时却能救命。建议至少准备3到6个月的生活费作为紧急预备金，这是应对失业、生病等突发状况的最后防线。为了兼顾流动性和收益，可采用现金梯队管理， 30% 作为紧急金，存放在活期账户或货币基金，确保随时可取； 40% 作为短期资金，投资1到3个月可动用的产品，如短期银行理财、短期债券基金，兼顾灵活与收益； 30% 作为中期资金，选择3到6个月的定期存款或稳健型基金，获取稳定收益。2. 坚决不借钱投资，优先清偿高息债务。借钱投资就像悬崖边踩钢丝，市场稍有反转就可能万劫不复。台湾银行的2胎房贷实际利率高达 8% 到 12%， 信用卡循环利息更是超 20%。这些高息债务就像黑洞，只会让负债越滚越多。与其冒险加杠杆投资，不如先集中精力还清债务，清偿高息债务本身就是无风险的高收益，避免因债务陷入财务困境，才是当下最稳妥的选择。3. 投资回归本质，聚焦稳健标的。巴菲特的投资智慧核心是看本质，不跟风。他挑选企业只关注护城河、现金流、管理层。护城河是企业的竞争优势，现金流是企业的血液，优秀的管理层则决定企业的未来。对于普通散户来说，
当下投资要保持清醒，避开高负债、依赖低利率的行业，如房地产、传统制造业，这些行业在经济下行时风险极高。聚焦民生必需品行业，无论经济如何波动，需求始终稳定。关注高股息的公用事业、电力、水务等，现金流稳定，股息回报高，能抵御市场波动。选择现金多、债务少的科技企业，这类企业抗风险能力强，有逆势扩张的潜力。6. 结语：危机中，现金是最大的底气。巴菲特清仓银行股、囤积现金的举动，是给所有人的警示。市场危机正在逼近，保命比赚钱更重要。2026年或许是经济的大考，但危机中往往藏着机遇。只有手握现金，没有高息债务，理性投资的人，才能在风暴来临时站稳脚跟，抓住那些被错杀的优质资产。对于台湾民众而言，现在正是梳理财务、做好准备的关键时刻，留足现金底线，还清高息债务，远离盲目炒作，聚焦稳健投资。当风暴来临，现金就是照亮前路的明灯，让我们有底气应对挑战，甚至在危机中实现财富的增值。与其被动等待，不如主动布局，为2026年的挑战做好准备，守住属于自己的财富。听了今天的讲解，你有什么收获或感想呢？欢迎到评论区留言分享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别忘了分享给家人和朋友，还可以关注我的频道，更新会第一时间通知你。我们下期再见。